今天教你用技巧炒洋葱，学会了再也不怕辣一次。首先放盐、白醋、清水，洋葱切开，放盐醋水里浸泡半个小时。这时碗里放生抽，少许盐、生粉、清水，调个料汁，再打三个土鸡蛋，搅拌均匀。热锅冷油，把鸡蛋炒香炒熟备用。泡好的洋葱再切丝就不会辣眼睛了。切好的洋葱像我这样放盆里，用盘子盖着把它摇匀，轻松散开，这样更好炒熟不夹手。锅中油热，放入洋葱，翻炒出香味。洋葱是蔬菜皇后，营养丰富，要经常吃。然后下鸡蛋，倒入料汁，翻炒均匀入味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简单又营养的洋葱炒鸡蛋就做好了。